塔是威严冷酷的阵营，塔炫耀强悍的武力。然而，没有料到，亚洲夏夜的枪声却引发了东欧初冬的雪崩。横跨欧亚的大帝国一夜间土崩瓦解。民众的狂欢中，有人敏锐地听到解冻的荒原上传来饥渴的呼声。在八零年代九零年代的时候，我们看见了世界有多少的改变啊！不管是在波兰，在东欧，前苏联，在很多的地方，我们看见在政治、经济、信仰、宗教、家庭各方面的改变，所以我们觉得时候到了，主回来的日子近了，要赶快努力传福音，把福音传遍世界，也把福音传回耶路撒冷啊！这是我们心中的感动和神的呼召，所以我们就开始了大使命中心的侍奉。大使命中心创建于1993年7月，全力推展拆船侍奉，以深化灵命、迈步拆船为事工目标。我们得到神给我们很大的感动，那就好像保罗所说的，他说我立了志向，不在基督的名称过的地方传福音。保罗是开荒宣教者，我们效法这个榜样，所以大使命中心的宣教工作也是开荒的工作。那些地方还没有福音的，没有教会的，没有传道人，没有基督徒的，我们去传福音，我们去建立教会。王永信牧师带领的短宣队是最早进入前苏联的华人宣教士，在冰天雪地的西伯利亚播撒福音的种子，先后在西伯利亚的中部、北部、东部各地布道植堂。很多中国劳工到了他们那里摆地摊卖东西，他们赚了钱以后常常会被人欺负，把他们的钱抢走，他们在那里非常的受苦，所以福音的工作也就更重要。在大大小小的聚会中，带领超过了20000俄国人及大量华人信主。开荒宣教是不容易的一件事情，开一个宣教工厂是要经过很长的时间，跟他们交朋友才能够进去。很多的地方没有华人的宣教士，西方的宣教士他们有冒险的精神，而华人是缺乏。中国有一句话说三思而后行，可是王牧师就觉得如果想得太久的话就失去那个机会，所以神使用王牧师这种的性格来打开了一些的宣教工厂。我是1993年在俄罗斯的圣彼得堡读书，在一次布道会的里面，王永信牧师呼召我就信了主，到现在已经20年了，我一直在服侍。我们打开了那些宣教工厂之后，就有其他的华人差会接过来。感谢主，使我们有机会跟大使命这一个往前冲的机构一起连接。1995年，我们从他们手上接受了这莫斯科华人教会，那到现在的耕耘已经有15个城市周围的都有华人成立教会，也设立神学院。1998年接了匈牙利教会，我们也一样的这样的耕耘，目前也在开拓了在周围的塞尔维亚2个教会。神使王永信牧师有意向、有信心、有冲力，然后又敢交棒。神在哪里开门，大使命中心就冲向哪里。继东欧及西伯利亚等地的宣教之后，神又奇妙为大使命中心打开中亚之门，同工们踏上丝绸之路，1995年4月开始进军中亚。在尼泊尔，在喜马拉雅山区，北印度那边的工作呢，多半是训练传道人，做这个传道人培训营，培训大会，这些个事情对他们教会的增长、传道人的素质有很大的帮助。大使命中心也注重生命的塑造、国度的观念和拆船意向的传递，
它又是一个协助教会信徒回归圣经的培育机构。主耶稣告诉我们说，你们要去使万民做我的门徒，所以不但是我们要传福音，而且要训练人，带领人做主的门徒。那我们从三个层面来帮助教会来做宣教的教育。第一是整个的堂会的方面，有宣教拆传的主日学。第二点，我们也盼望帮助神学院多一点的宣教学的训练，对以后的牧师传道人他们多一点，让他们认识宣教。那第三点就是，当一个信徒有心想要参与普世宣教的时候，他愿意多一点了解。所以我们也跟美国的中信开始跨文化的宣教预备营。自80年代末期，中国留学政策日渐开放，大量学子来到海外。若是我们趁着他们在美国的机会把福音传给他们，并且给他们一些个训练，学成之后回国，他们也可以成为主的精兵。所以我们有感动，我们在我们那个营地开始了中国学人培训营。大使命中心与海外校园、中国福音会及神州大使命等机构自1996年开始每年举办中国学人培训营。来的人也越来越多，有不少的中国学人信主得救，而且还有很多人奉献全世界做传道人。我自己作为第一届的学员，并且也是每一年的参与，就在当中有许许多多的学习，特别也看到王牧师和他的同工们在宣教方面这样的远见卓识和身体力行。因着这样的影响，那使得我后来投身在整个中国大陆的宣教工厂，以及在世界各个地方的宣教福音的工作，都带来极大的帮助。我生命被改变被提升，不是我一个，我们大概有几十位在那个培训营中奉献给主。那2003年我到华盛顿维吉尼亚创办了丰盛华侨教会，我们10年过去了，我们在新加坡、在纽约、在维吉尼亚、在洛杉矶，我们都有我们丰盛华侨基督教会，这是我们第10间的教会。我们盼望能够成为华人教会宣教的研究中心、宣教的资源中心，为传递拆传信念、促进拆传教育并探讨拆传新路径，中心于1993年11月开始出版《大使命季刊》，将最新的普世挑战及资讯与众华人教会分享，如今已超过100期。我们会注重资讯性的、教育性的、前瞻性的，把一些新的宣教的策略跟华人教会来分享。我们盼望成为中外教会之间沟通的一个的桥梁，把西方教会发展的情况、第三世界福音的需要能够跟华人教会来分享，盼望华人教会能够跟西方的教会也跟第三世界的教会一起来合作，那把福音带给未得之民。最近我们要推动的是华人教会对犹太人的宣教跟穆斯林的宣教要加倍的努力，因为在这两个族群当中，我们华人的宣教是比较得到他们的接纳。特别在过去的20年，大使命在不同的教会里面提升了我们这一种的宣教的意识，也提升了我们做社会的良心的意识。他们透过回归真神的运动，让教会不要躲在这个4个围墙的里面，然后走到这个外面社群的当中，让弟兄姐妹能够做成社会的良心，然后也给人听到我们基督徒的这个声音。我们今天盼望按照神的应许、神的吩咐，全世界的华人教会能够站起来为主做工、传福音，而且引人归主，并且训练人做主的门徒。这是我们大家要遵守的，因为这是神的吩咐。感谢主，赞美主，愿我们勇往直前，完成主的大使命。